现在分享一下东腾电动工具防伪查询，每一个机器的机身都有防伪标识，有的是在这个位置，有的是在这个位置，有的是在这个位置，仔细看一下。如何查询呢？看一下啊，这有一个接字，看到没有？接字看到没有？对吧？在接这个的时候啊，一定要从这个楔子揭开，从这个位置揭开，慢慢的啊，慢慢的。不要太快，因为这个它是一次性的，你弄不好啊，这个数字粘上去了。慢慢的把它揭开，有时候你要揭得快的话，它这个数字就粘没了，知道吧？揭开以后，查这个数字，16位数字，拨打400电话，400。81558888。您好，欢迎进入兆信科技伪查询中心。1号键消费者防伪查询，2号键企业，请按顺序输入防伪码，并按井号键确认。该防伪码已被查询2次，首次查询时间是2023年1月4日18时41分38秒。如果与您首次查询时间不符，请谨防假冒。如有疑问，请登录3w.anpass.com 在线咨询，或拨打热线电话40081559999。产品问题与服务，请拨打厂商客服热线。重听请按星号键。感谢您的致电，退出请挂机。这个是查过了啊，已经查过了。查过以后还能2次去查询，对吧？他们查询第1次时间，第2次查询的话，要从公众号查询了。我防伪查询一定要看清楚啊！江苏东腾机电工具有限公司防伪查询，输入防伪4078873509370322查询，这是查了3次，看到没有？查询结果已查询3次，首次查询时间1月4号。这是查询的是正品，知道了吧？喜欢的留个关注，下一视频接着分享。